迹。抵达终点是否就是完美的结局？光芒开始闪耀，越危急时刻越要保持住微笑，竭尽全力向前奔跑，沿着墙壁才能从迷宫顺利出逃。越是听从他人的教导，越是无法打破自我的囚牢。不需去相信命运的注定，你的笑像太阳，万物群起。即使笨拙的阻止我的预知，明天也会比今天更靠近。如果害怕迷路，就紧握住手，存档无论有多少仍觉得不够。有关你我最不成熟的梦，全可以存永恒的时光之中，保持着好奇的心。过往眼中世界悄然的改变，太多空白等待凸显，竭尽全力向前奔跑，沿着墙壁才能从迷宫顺利出逃。即使会有难解的隔阂，也会珍惜你我共度的每刻。